为什么说案子要想写得好，必须宝盖小？这个是很早的一句话了。你比如这宝盖，你写的宽了，那底下那一横跟上面宝盖的平行了，就没特点了，就不好看了。你宝盖一小，你那个女字上面正好这个上面这一笔跟左边这一笔都能进得去，你这一横拉长了以后，能形成特别平衡的一个好看的姿态，把这个案子这个美感跟端正的这个字形就出来了。